现在在荣伟林的展台，我身后这台就是荣伟林最新发布的道奇公羊马斯汀房车。新车定位自行车 B 型，搭载了3.6升自然吸气发动机，匹配的是6AT手自一体变速箱。车尾保留了原底盘的对开门结构，保证一个良好的通风效果。然后车尾是一个横置床位，床位尺寸是1.85乘1.3米，下方保留储物空间以及迷你的车载洗衣机。新车右侧配备了托乐的手动遮阳棚。现在咱们进入车内看一下。 新车的车长是5.95米，车宽2.05米，车高2.76米，是一款标准的 B 型房车。车内布局方面可以看到，前排是一个单排的卡座沙发，车厢中部是储物区，后方是一个横置床位。咱们先来逐一介绍一下。咱们的会客区前方配备有一个14寸的吸顶电视，然后平常可以打开供乘客观看。在咱们的会客区的左侧呢，是咱们的总控面板，是一个触控屏的形式。咱们的会客区上方呢有2个顶置储物柜，储物空间还是比较充足的。 车内呢配备的是一个多美达的房车专用驻车空调，需要连接湿电使用。现在咱们位于厨房区，新车配备的是一个整体式的灶具啊，内部是一个电磁炉以及一个洗菜池，下方是一个50升的英特尔房车专用冰箱，然后上方还是一个顶置储物柜的储物空间。咱们新车的净水箱容积是80升，汇水箱也是80升。咱们现在进入卫生间看一下。 卫生间内配备的是一个多美达的房车专用坐便器，黑水箱容积19升，配备有固定式的洗手池，淋浴器集成在洗手池上方。卫生间顶部也配备了电动换气扇以及储物空间。刚才在车外咱们已经看了，车尾是一个横置床位，床位尺寸是1.85米乘1.3米，睡2名成年人是没有问题的。上方有一个完善的储物空间以及2个220伏的电源插座，整个的配置是非常丰富的。这款新车的官方指导价55万元，展会优惠价是52万元。 勇敢去追梦，现在就出发。